连别人的情思都要占据。叶明昶，你当真可恨？韩大姐，别杀他！二姐，二姐，这是他偷来的，叶明昶还的。一点他人的关注和爱慕而已。其实你的那些山盟海誓，不过是因为情思罢了。叶青玉、叶希武，从小到大你们什么都有，我有什么？现在却连这也要夺走？若不是叶希武让我生了情思，知道了爱是什么感觉，我恐怕永远无法拥有他。自己的东西自己收好。将萧凛押入大牢，褫夺叶冰裳宣城夫人称号，明日起入叶庭为奴。是。